一排士兵钻进大炮里，慢慢抬起头，看向远方巨大的雕像。长官一声令下，顿时万炮齐发，射向前面的巨人，还留下长长的尾焰。下一秒，巨人脸上冒出无数烟尘，定睛一看，士兵竟然紧紧贴在巨人脸上，生怕一不小心掉下去。就在刚刚，女人拿起粉底液往手上倒了些，随后蘸了一点抹到脸上。巨人就是这个美女，而士兵则是粉底液精华，他们紧紧贴在脸上，保护着女人的安全。下班后，他们准备去吃饭，突然下起雨来，士兵在大雨中依旧坚守阵地，永不放弃。随后来到帐篷里，几人吃起了烧烤，突然炮弹袭来，不停地打在女人脸上，原来烤肉的油溅了出来。士兵咬紧牙关，手牵手坚持到最后。他们又去唱歌，可女人脸上一点油都没有。回到家后，女人拿起卸妆棉，士兵们这才长舒一口气，以为可以下班了。没想到男朋友打来电话，想过来做运动，他又停了下来。士兵们则是满脸失望，整整坚持了三天三夜。可没过多久，就出现第二个巨人，紧接着是第三个，随后漫山遍野都是巨人。原来他们每人手中都有一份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你知道这是什么广告吗？